存状态。北京明白。北京 B 两丝洞指令发出，长城。华山。22号大坪4切图像。长城报告寻地段第4次变轨正常。寻地段第4次变轨正常。长城报告飞船过中标点正常，飞船转 V 把前向交会飞行。神舟12号到。通报手控指令发送情况。神舟12号报告，仪表显示已经进入200米停泊点，完毕。北京明白。飞出次控区，飞出次控区。速度是0.165。听我的。对接环接触，对接环接触，对接环接触。长城报告对接机构捕获。神舟12号报告，仪表显示电正常。